哇，你这个三轮房车也太豪华了吧，比我们摩旅搭帐篷舒服多了呀。还行吧，还行吧。你能够给我介绍一下吗？对，我们这个就是一个三轮房车，一个三轮货车，货斗里面放了一个箱子而已，一个不锈钢做的箱子，它是拓展的，睡2个人没问题的。然后我们这边有一个空调，空调的话就是家用空调，一天只用3度电，上面太阳能板每天可以发2100瓦，可以发10度电左右，所以我们电是无忧的。主要是我们这个房车嘛，加油该有的家用电器是没问题的，什么这个东西是壁挂洗衣机全自动，那这边还有一个58升的冰箱，这没问题的。这个确实比你帐篷要爽一点。帐篷的话就是天天要么下雨，要么晒太阳，确实有点恼火。但是我们这个呢，还是睡得比较舒服，漫游还是比较适合漫游的。哦，确实不错，空间大呀。哎呀，这一个三轮车真好。哎呀，太羡慕了。还好还好。如果你摩旅住帐篷的，还是建议搞个三轮房车。我们这个也是摩旅嘛，3轮摩旅，这样的话比较舒服，不用挑地点，随便在荒山野岭也能住，对吧？对，要是摩旅的话，你还得挑地方，得找什么公共厕所房檐下面，是不是？还得找，要么你受不了，你得住酒店。这个夏天的话，没有空调不能过的。就是啊。对呀，所以推荐大家还是换3轮房车或者搞个什么小房车吧。3轮房车好，走起。嗯。